香港国际赛事是世界马坛的焦点，是香港的盛事。今年就有超过十位国际顶级骑师参加。参赛骑师首先会在即将举行的国际骑师锦标赛度热身，上年的优胜者就是香港名骑师韦达。参加香港国际赛的马匹都需要是100%的纯种马的，但是马只只差不多样的，那怎么分呢？等我教大家四大要诀。第一，马面好像人头发一样有个转，每只马的位置形状都有分别。第二，纯种马有白脚，有些两只有些四只都是，大小长短只只都不同的。第三，四肢内侧有个结痂位，形状大小位置因马而异。第四，有些马面上面是一块白毛的，但形状和大小呢就每只马都有些区别的。我们记住这四大要诀，以后看马就不会蒙查查了。